那你跟张震汉私底下在那个在那个片场的时候，你们都怎么称呼对方呢？我叫张老师，叫张老师，那他叫你叫阿旭，叫张老师啊？他叫我叫老温，要么就叫他叫什么？啊，好，他要么就叫你老公，要么就叫没有，哎，没有，这个很少叫，很少叫是吧？没叫。那你有没有听到过他打呼？没有，没有吗？他不打呼是吗？不打呼吧？那是这样的啊，我们就是来一点咱们的这个正儿八经的一些小互动啊，就是从网友那征集的一些表情包，他们呢就是特别希望你们可以来。